在这一期的影片中，我们会处理如何在游戏里加上音乐的这个部分。那打开好专案的话，我们就开始吧。好了，在 Unity 播放音乐的组件其实只有一个，跟着我做，在 Hierarchy 再创建一个新的空物件 Create Empty， 帮它改个名字，比如叫做 Audio， 代表它是在场景上处理音乐的游戏物件。接下来来到 Inspector Add Component， 搜寻 Audio Source， 选择这个组件，然后我们在资源里面找到 Audio 这个文件夹，找到之前的这首音乐。那这首音乐是会当做我们游戏里的背景音乐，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直接拉进去刚刚的 Audio Source 这个组件第一个选项 Audio Clip 这个位置就可以了。现在我们开始游戏。好了，现在游戏开始的时候，音乐就直接播放了。我结束游戏，来到这里，我就顺便说一下这个 Audio Source 组件常用的一些功能。首先找到下面的 Play on Awake 这个地方，这里的功能，如果我们把它打开了，那音乐就会在游戏开始的时候直接播放。那如果我们把这个位置取消，点一下，然后我再开始游戏，那你会发现现在音乐就不会再播放了。好了，这个就是 Play on Awake 的这个功能。接下来下面的功能叫做 Loop， 这个功能是决定音乐需不需要重复播放。如果我们把这里的选项打开的话，那音乐就会无限的重复播放。那我们来想一下，我们的这款游戏玩家是会不停重复的玩，所以背景的音乐是需要重复播放才是合理的。所以在这里我们可以把这个 loop 按一下，把它打开。接下来下面还有一个功能叫做 volume， 那它是决定音乐播放的声音大小。我们可以来测试一下，比如说我现在又把 Play on Awake 这个功能打开，也就是说我开始游戏，音乐是会播放的。所以我开始游戏，然后音乐播放的时候，我调整一下这边的 volume， 调整的小一点，那你会听到音乐的声音就越来越小了。好了，我结束游戏，同时也把这里的 Play on Awake 取消掉，我们自己来控制音乐什么时候播放就好了。那到目前为止，我们来模拟一种情况，就是说当游戏一开始的时候，音乐是不会播放的，但是当玩家按了场景上的开始游戏，音乐才会开始播放。那关于这一步，其实我们在上一期影片已经一起做过，所以跟着我做。在 Hierarchy 选择游戏开始按钮的这个游戏物件，来到它身上的 Button 组件最下面的 On Click 这个地方，然后再给它多添加一个会发生的事件，所以我们按一下加的符号，然后把我们刚刚创建出来的 Audio 游戏物件拉进去这个新的位置。接下来打开旁边的 No Function 这个位置，然后找到这个游戏物件身上的 Audio Source， 我们可以在这里找到下面的 Play 这个功能，点一下就可以了。那现在我们直接开始游戏测试一下。好了，游戏开始的时候是没有音乐的，但是当我们按了开始游戏之后，音乐就开始播放了。好了，我结束游戏。好了，到目前为止，基本的功能我们可以透过 Unity 的编辑器来完成。但是如果说我现在想模拟一种情况，比如说游戏结束的时候，音乐就直接重复播放，这样对游戏来讲也比较友好。但是这种情况我们就必须使用程式来控制音乐播放了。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就需要回到 Scripts 的文件夹里面，再创建一个新的脚本。所以跟着我做，右键 Create C# Script， 然后把这个脚本的名字叫做 Game Audio， 代表它是处理我们游戏里面所有音乐的逻辑。然后创建这个脚本，等 Unity 加载，然后双击打开这个脚本。那在程式里面，我们需要处理游戏物件身上的 Audio Source 这个组件，也就是说，在程式的最上面位置，我们就需要先获取到这个组件的引用。所以跟着我做，在程式上面的地方找个位置，直接写 Public， 然后写 Audio Source 组件的名字这个内容，然后比如说我把它叫做 Audio Player， 代表音乐播放器这个名字，然后加上分号就可以了。接下来保存当前的脚本，回到 Unity， 等它加载。
然后选择 Audio 游戏物件，把我们刚刚创建的脚本放在它的身上，然后来到上面的 Audio Source 组件名字的这个位置，按住滑鼠把它拉进去刚刚我们创建的变数这个地方就可以了。好了，有了组件的引用，现在我们就可以回到程式里面去处理这个组件了。那接下来我们需要做的动作，其实跟我们在上一部影片做过的方式是一样的，也就是说，现在我们可以在当前的脚本里面创建一个新的功能方法。那当游戏结束的时候，我们就直接使用这个功能方法就可以了。所以跟着我做，在当前脚本下面的地方找个位置，然后写一个 void 空格，给个名字。这一次的功能是用来重新播放背景音乐的，所以我就给它个名字叫做 replay background music， 重新播放背景音乐这个名字，然后加上括号大括号 enter 就可以了。接下来让音乐重新播放的代码很简单，跟着我写 audio player， 拿到组件的引用，然后一点找到里面的 play 这个方法，再写括号分号就可以了。这句代码很好理解，这里的 play 方法可以让音乐开始播放，而且在音乐一直播放的时候，如果我们再使用这个方法，那音乐就会自动重新再播放，就是这个意思。好了，接下来我们就需要回到之前的 Snake 脚本来使用这个功能。那使用这个功能，我们需要先获取到刚刚脚本的引用，所以跟上一部影片的做法一样，我们在上面这里同样的找个位置，然后跟着我写 public 空格，然后在这里写我们刚刚创建的脚本名字 Game Audio 就可以了，然后给它个名字，比如说是小写的 Game Audio， 然后分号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来到脚本最下面的位置，找到游戏结束的部分，不过需要注意，下面的 reset stage 这个方法并不是游戏结束的位置，它只是用来重置我们的游戏，而且这个方法在游戏一开始的时候也会运行一次，所以我们不可以在游戏一开始的时候就播放音乐。那正确的游戏结束代码其实是在当角色撞到场景上障碍物的这个部分才是游戏结束的位置，所以我们的代码应该是写在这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的代码区里面再找个位置，然后写 Game Audio， 注意是小写，这个才是我们的变数。那我们把它写出来，然后一点用上我们的方法，不过我们的方法在这里是找不到的，因为我们需要回到之前的脚本里面，然后把这个方法设定为公开才可以，也就是在方法的前面这个位置写 public 这个关键字，然后再回到 Snake 的脚本里面，再重新写一次 Game Audio 一点，现在才可以找到我们的方法。那我们把它写出来，加上括号还有分号就可以了。现在程式写完了，我们可以选择上面的档案，全部储存所有更改过的脚本，然后回到 Unity 等它加载，然后记得先选择我们的角色，找到他身上的 Snake 脚本，再把我们的 Audio 游戏物件拉过去刚刚新创建的变数这个位置做一个储存，然后我们再开始游戏。好了，游戏开始，音乐没有播放，那我点一下开始游戏的按钮，音乐就开始播放了。那现在我试一下让游戏结束。好了，音乐是重新播放了，我结束游戏。好了，我们需要实现的就已经做好了，不过我觉得影片太短了，我还可以教你更多，所以我打算再教你如何实现角色吃掉苹果的声音特效。所以在这里我多添加了一首新的音乐资源，那我同样会把它放在下面的描述栏，那你在那边下载就好了。下载好之后就把这首音乐同样的拉进去 Unity 放音乐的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好了，我们可以来听一下这首音乐，它是一个特效音乐，播放的很快，但是它可以用来模拟角色吃掉苹果的这种声音。那这个声音在程式里面怎么实现？跟着我做，回到程式 Game Audio 这个脚本里面，然后在变数的位置跟着我继续写一个 public， 然后数据类型写一个 audio clip 这个内容，
然后给它个名字叫做 it crib 分号就可以了。现在保存当前的脚本，回到 Unity 等它加载，然后选择 Audio 游戏物件，找到它身上的脚本。现在我们就有一个叫做 it clip 变数，那我们可以把资源里面刚刚拉进来的这一首新的音乐拉进去新的变数这个位置做一个储存。也就是说，我们在程式里面写的 Audio Clip 的数据类型就是用来储存这一种的音乐文件的。好了，那怎么样播放这首音乐？其实我们之前用的这个 Audio Source 的组件，我们可以让它在播放背景音乐的同时，也播放其他的音乐。具体怎么做？跟着我做，回到程式里面，我们再写一个功能，在下面的这个位置，跟着我写 void， 然后给个名字。那这一次是吃掉苹果的声音，所以我把这里的名字叫做 play it sound。播放吃的声音这个名字，然后加上括号大括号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再写 audio player， 同样拿到组件的引用，然后写一点，再找到一个方法叫做 play one shot， 选择这个方法，然后写一个括号还有分号，然后把我们刚刚储存到的这一首新的音乐把它复制，然后放在这个新的方法括号的里面这个位置就可以了。不过我们需要在其他的脚本里面使用这个功能，所以我们在功能的前面这个位置写一个 public 的关键字，然后我们回到 snake 的脚本里面找到角色吃掉苹果的这个判断的位置，然后在里面找个位置写 game audio， 拿到另外一个脚本的引用，然后一点再找到我们刚刚创建出来的新功能 play it sound 这个功能，然后加上括号分号就完成了。现在选择档案全部储存，保存所有的脚本，回到 Unity 等它加载，然后开始游戏。我现在就什么都不说了，你专心来听一下，当角色吃掉苹果的时候会不会有吃苹果的那个声音吧。那我现在开始游戏。好了，刚刚我们就听到在背景音乐播放的同时，吃掉苹果的声音也同时被播放了。好了，我们需要实现的效果就已经做到了。不过在影片结束之前，顺便提醒你一下，其实刚刚我们直接通过一个 Audio Source 的组件来播放两首音乐的这种情况，其实是不太稳定的。因为如果我们手动的调整这里的设定，比如说我们把音量调整了，那这种情况其实是会影响两首都在这个组件里面播放的音乐，这是不稳定的。那关于这个问题，我们就有可能需要帮这个游戏物件多添加一个额外的 Audio Source 的组件来控制另外需要播放的音乐了。那这种做法，我们也同时需要回到程式里面，再创建另外的一个变数，储存另外一个 Audio Source 的组件来做处理了。那关于这一步我就不做了，因为刚刚我听过音乐，两首音乐放在同一个组件里面播放，效果也不差，声音也很清晰，所以这一步我就不做了。但是如果你想试试看自己练习一下的话，那我也鼓励你可以自己试试看实现这个动作。我相信到目前为止你应该可以自己完成这个步骤了吧。那我就不做了，所以我就把原来的这个组件音量的部分改回去1，然后把额外的组件删除掉就可以了。好了，来到这里，我们这一期影片需要做的内容就已经全部讲解完了。我们这个游戏大概需要做的大部分功能都已经完成了。下一部影片我会教你如何把现在的这款游戏打包成一个可以在电脑玩的应用程序。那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吧。